欧洲很多个国家也去过了，因为现在全世界的龙舟已经很兴旺了，欧美国家都很专业龙舟，他们的服装也是跟龙有关系的，有些龙飞凤舞的那个雕塑就衣服上的，打比方是瑞士，他们当地的龙舟文化也跟我们中国很接近了，因为他们把龙舟当做一个嘉年华一边比赛一边玩。一边体验龙舟文化，那个龙舟文化是非常好。